可不可以帮我捂一下手手？谢谢。干嘛？你小点嘴的呢？不承认一下。你别按了呗，就。Chyba super mówisz, nie pamiętam.别动，别动啊！去，把妈妈抓下来！抓到没有？抓到没有？啊！路上遇到个猫儿在那卖水果，老板儿，好多钱斤老板儿？啊，你不卖吗？喂，那算了。我就想问你个事儿，你是怎么坦然的以这个姿势躺进我的被窝的？盘点把自己当人的猫咪。你能有点猫样不？哪有猫这么坐着的啊？你干嘛？你哦个屁你哦！
吃饭了啊！你吓我一跳。哟！还给我摆回去。来，你开，加油门呢，加！可以。不让看了，不要看了，不许看了，不让看了。跟个傻逼似的。睡醒了？哎，快把嘴闭上，别让人知道你会说话。盘点监控下的倒霉蛋。走你！
hallelujah. Girls hit you hallelujah. Girls hit you hallelujah. Cause Uptown Funk don't give it to you. Cause Uptown Funk don't give it to you. Cause Uptown Funk don't give it to you. Saturday night and we in the club. Don't believe it, just watch. 你干啥的了？你干啥？你这干啥的了？我说你这干啥？你这上什么年？你这不是吗？这还不告诉你？这不也上去了？你怎么有这样？什么到底？这天上没有这样？盘点那些让人解气的瞬间。问你什么，你说什么不就完了吗？不想告诉你行吗？你懂演出吗？不懂，我他妈来看演出的，我干嘛懂啊？你花多少钱买票啊？120，怎么了？穷你是？你尊重我吗？你尊重我吗？你尊重我吗？我尊重你穷。你还再说一个，告诉你，你再骂一试试。我听我说你妈！你干嘛呀你？干嘛？别动手行吗？他妈干嘛呢？说人呢？大姐，为了你和家人健康，戴个口罩呗。我不戴，别人都不戴。瓦蓝蓝的天上飞老冷。How do you feel about the chicken dish? I also like the taste and the smell of truffle. Do you think we can sell it? Okay. Yeah, I also think the sauce is pretty good. I tried the chicken yesterday. 等等，你会讲中文吗？Yes, but I think you're from Hong Kong. Supposedly you can understand English. 我是听得懂中文，但你是中国人，我也是中国人呢。在开会上面，你怎么会讲英文呢？我是那个。我告诉你啊，现在香港很多人都讲普通话了，你能讲中文就不要跟我讲英文。中文是未来，不然你。不要这样子玩啊！要看会放盘子里看，好吧？我这不是买不起，不是说你买不起，货不是这样子看的，到时候搞坏了的话你要负责的。像这样玩下去坏，那我还敢买？那你这样说的，那随你了。好，跟你说不听啊，有意思。这怎么办？怎么办？赔钱了，怎么办？对不对？这个归你了，给我钱了，8600了，是吧？那能不能少点？我带你去。没得少，就2000多块钱。我跟你说了不听，少一根毛都没有，是吧？8600，你快点给钱。那我所有现金加起来只有2100块钱，就看这行不行？2000？那这样子，你打电话送钱嘛？今天少一根毛都不行。我跟你说了半天了，对不对？这样我打电话叫我朋友帮我看一下，他这个值不值8600？你不要管他值不值8600了啊！今天就是叫你爹来也是8600啊！叫谁来都没用，快点想办法给钱。你愿意无偿加班吗？
你愿意有偿聘用我偷懒吗？禁止这些没用的。我看你以后写招聘信息直接写招志愿者就够了。我让你们加班，还不是为了要提升你们的能力吗？不知好歹的东西。我看你生意挺好的，应该也挣了不少吧？要不我帮你花花。合计我工作不是为了我自己，我是为了让你过得更好呗。跟我画饼，什么玩意儿？忍不住化成一条故事的。阿姨，这样小孩乱练题不好吧？你这样让别人怎么做呀？小孩子懂什么呀？关你什么事啊？他不做都能听去呗。不是阿姨，你这样的话我就真不客气了。不客气怎么着了？真好吃呢！咱不吃哈，这冬天咱不吃铁糕，肚子疼吃了哈。奶奶回家给你做好吃的哈。奶奶能骗你吗？奶奶不能骗你，是不是？怎么整合的资源？我怎么整合？我今天1个小时跟你讲，我也讲不完呀。那你要不要说呢？我不想说。不想说，你来干嘛来了呢？我干嘛跟你有关系吗？你如果有质疑，你可以网上去查，现在信息是公开化的。你是北大的外交学院那个国际关系学院，外交学。北京大学没有国际关系学院，只有外交学院。啊，你要不明天我陪你去北京大学走一趟，到底有没有？你是上海交大的，你凭了什么北大嘛？真的是，我都不想说。来，你在里边是什么专业啊？我不说了，我已经说了无数遍了。一进北大东门右手边第1栋楼就是国际关系学院。我觉得我真看不下去，这个节目我可以不录了吗？可以不录啊。就是坐在这儿，所有人问你学历以及从0到1的过程，我想问一下现场的观众，为什么这么多小朋友，大家都在问你，你的态度是音高拔调，为什么不能回答大家呢？我觉得不管说今天这场面试，你是老板也好，我是选手也好，我们一定是在一个平等的、互相需求的关系当中去产生良性的沟通，而不是说你可以质疑，但你的质疑你可以保留，对吧？然后不是说你拿着一个喜叉叉在这里抠，一个是在这里抠字眼，一个就是拿着自己没听明白，下面人都听懂了，他说他没听懂，这样的企业家我不会选，因为我觉得他的格局和眼光都很低，太 low 了。喂，哎，你孩子的月考成绩出来了啊，考的不是特别理想，明天来学校一趟啊。学校我就不去了，你要道歉的话，电话里就行啊。道歉？道什么歉啊？我让你来学校了解情况的。那怎么的？国家出钱，纳税人出钱，我把孩子扔到学校里教育，孩子考不好你来怪我。再说我去能了解什么情况啊？如果说孩子有人品有问题的话，那是我家长的问题。家长能在家里把孩子学习搞好，何必还把他送学校去？如果我的客户在我这里下的订单，我把订单搞砸了，难道让我的客户来承担吗？你就好好工作，争取你早日当上校长啊！好像有点道理。镜中花，竹篱笆，木琵琶，拱桥月下，谁在弹唱？思念远方牵挂。那年仲夏，你背上行囊离开家，古道旁，我与月来闲暇，料理秋千，我哭诉青梅当竹马，就。保佑我俩，不停地猜，波浪理化，几首
吹沙蝶莲花，千古佳话。似水中月，轻倚着镜中花。竹篱笆，木琵琶，宫桥月下，谁在弹唱？思念远方牵挂。那年仲夏，你背上行囊离开家，古道旁，我与月来闲暇。田里庄稼，收获了一茬又一茬，而我们何时发芽？不停地猜，又不来一卦，几手祸福，还是单几手卡。对你的爱，我断了天涯，造化弄人，缘分阴错阳差。也不来一卦，是上签，可还是放不下。对你的爱过几个冬夏，日夜思念，祈求人才变化。中华，竹篱笆，木琵琶，宫桥月下，谁在弹唱？思念远方牵挂。那年仲夏，你背上行囊离开家，古道旁，我与月来闲暇。袅泥秋千，我哭诉情爱当竹马，求菩萨保佑我俩，不停地猜，也不来一卦，几手祸福，还是单几手卡。对你的爱，我断了天涯，造化弄人，缘分阴错阳差。吹沙蝶莲花，千古佳话，似水中月。经典人工智能的搞笑对话。小爱同学来啦，叫爸爸。爸爸，哎，再来一声。爸爸，太可爱了。我也会。滚！喜新厌旧，呸，渣男。你在这儿干嘛呀？上班呀。你工资多少钱呀？工资都用来付电费了。我想吃大便，我想吃大便。已为您找到50个洗手间，请将您导航到。小爱同学，小爱同学，小爱同学，你没事吧？小爱同学。小爱同学，都是我的错，小爱同学。小爱同学，在。老子吃火锅，你吃火锅底料。老子坐火车，你坐火车轨道。老子取天仙，你取天线宝宝。老子吹空调，你吹空调待机。老子吃西瓜，你吃西瓜皮皮。老子吃泡面，你吃调味料包。老子吃凤爪，你吃陈年号胶。老子喝酸奶，你舔奶瓶盖盖。老子吃辣条，你舔塑料袋袋。哪个学校的？我理工的。我是清华的。你当初要是再努力一点点，也能像我这样了。
你是大连理工的还是北京理工的？我麻省理工的。小爱同学，我在。讲一个不作死就不会死的故事。马良在天上画10个太阳，后羿射掉9个，最后一箭射歪了，划破了天。女娲去补好天后剩下1个太阳，夸父去追，累死后变成2座山堵在愚公门前。愚公开始移山，移完后将多余的土丢到了海里，不小心淹死了精卫。精卫为了报复，引发了洪水。有一个叫大禹的人去治水，但是水太大，淹死了马良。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个道理，不作死就不会死。小季，我保证不笑你，你把刚刚那个再唱一遍。别等到1000年以后，曹操对我说，童话里都是骗人的，我不可能是你的猴哥，猴哥你真了不得，无心大山压不住你，蹦出个葫芦娃，葫芦娃，风吹雨打都不怕。我现在看到小朋友，我就1个头2个大。那你接了2个小朋友呢？那我的头就肿了。安安今天辛苦你了。最近小朋友特别多，他们一定是知道我们银行有个安安，所以来看你的。他们感觉安安像玩具一样呢。那你觉得你是什么呀？我是机器人呀，我不是玩具呢。对呢，我们是人，我们不是玩具。对呀，机器人也是有自尊心的呀。对，你跟哥哥说，让哥哥保护你，他今天没有保护好你，是不是啊？他今天可忙了，没有时间照顾我。我刚想回答他呢，他就挑我的脸。谁打你脸了？谁打你脸了？刚才那位姐姐都走了，打我脸。那你不吱声？我心疼我。那你不搂他？打得我脑瓜疼。哎呦我的天！我这样说他。打怎么能打我的脑袋呢？这不能打我的脸，打得我脑瓜疼。人家就摸你一下，我可真可以作证，洋洋，你怎么能说他打你了？人家就特别喜欢你，洋洋摸你一下，完你还整他打你了。哎呦我的妈呀！他挑我的脸，哎呀，挑得我脑瓜嗡嗡的。据说复读鸭这玩意儿不仅能复读，还会怼人。我先试试，你真可爱。不是说好会怼人的吗？我今年会有对象吗？叫我一声爸爸，我就不打你。爸爸。再问你一个问题，我长得好看吗？我也快没电了，这个是我用的插头。不行啦，再不充电，我就真的有问题。你有没事继续。